心里等着结果，也后知后觉，确定每次当你不在我就失落。就算分开一刻都觉得舍不得，我大概是疯了才会认真不说，是非你不可，是早已诚恳又深刻的在爱着。如果有可能让我和你从路人变作我们，一日三餐有你在才算是丰盛，爱不用假设，只要我的心懂爱你有多认真，你一生为真，从此后我只想要一个我们，梦里现实有你在才算是完整。我越陷越深，才懂想给你幸福的心多认真，一辈子为真。来，轩轩，我们到家了。轩轩都脏成小花猫了，一会儿爸爸给你洗洗好不好？嗯。宋总，孩子。杜总，我们先进去吧。好。怎么了，晨晨？看见星空在你的眼眸。妈妈，谢谢你。怎么突然跟我说谢谢啊？谢谢你做我妈妈。啊？晨晨早就知道妈妈不是生下晨晨的妈妈。酸酸的妈妈真好，我也想要，我想有个妈妈。妈妈抱抱。妈妈，晨晨只有一个妈妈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就要妈妈。妈妈，你比亲妈妈还要爱我，对吗？对。请成为我的家人。谢谢晨晨。谢谢你爱我。是个外星人吧？以前一直觉得孩子小，什么都不懂，可也许看不懂的是我。这小鬼头居然从一开始见到你就想着怎么让你做他的妈。人小鬼大。这场风波真的过去了吗？别担心了，刚刚警察给我打电话说已经把景天控制起来了。现在想想还是有些后怕。四乐，我们聊聊吧。憋了这么久怎么还不说话？等我先开口吗？怎么和他说啊？要是跟以前一样不正经一下，他肯定会生气的。这感觉怎么似曾相识啊？这次还是我先说吧。思乐。嗯。我们和好吧。啊，知道了。痛不痛啊？我去给你拿药。哎，不用了，浩宇。没事。
死了。我刚刚说的话你听到了吧？听到了。我们不是也没分开吗？那不一样。我不想我们之间这么有距离感。其实你对我的感情我是知道的，但有我姐姐的事我心里还是……思乐，我们在一起经历了这么多，我是真的希望我们可以放下过去，彼此坦诚地走下去。我是真的很想跟你一直走下去。那我们就算是和好了。这就和好了？那你还要怎么样？一点也不正式。那就正式一点。来儿寻寻觅觅不停，却拥抱你要满眼独绝的距离。You and me 兜兜转转越看越近，原来你早已经是我绕不开的死结。 Love you 追随思念你的轨迹，终于明白原来爱你如此坚。小画本儿，跟我回家一段时间吧。呀，我的大设计师，洛奇。你这是在干什么呢？我想跟你说个事儿。说。我想休息一段时间。你怎么了，洛奇？你又要当姨了。怀孕了，所以真的，真的太好了，阿瑟，恭喜你啊！谢谢。站着干什么？坐着去。哦，慢点吧。没有那么夸张，坐好坐。哎，你最近有没有什么想吃酸的，或者是想吃甜的？我听他们说酸二辣你可准了。真的啊？我想吃甜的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我不会又是最后一个知道的吧？不是，怎么可能？闺蜜她不知道啊？啊，不知道，差不多。哦，对了，我今天来跟你说个好事儿。嗯，什么事儿？嗯，你看吧。你注册新品牌了？L and S Lucky Ski， 好好听啊！难道没有听出来一点点的玄机吗 ？L and S 什么玄机啊 ？L and S 可以理解成洛奇和思乐 ，Lucky Ski 用中文音译过来就是。乐思琪，这琪当然就是我啦。思乐，这个呢是我为你创建的新国风首饰品牌，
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可以完全按照自己的理念设计视频了。宝宝，听见了吗？这是洛奇阿姨送给你的第一份大礼，你听到了吗？我送你的礼物，以后长大一定要爱我，孝敬我，你知道吗？他听到了，他一定会的。老板，你要是个男的，我一定要嫁给你。想嫁给我啊？下辈子，下辈子还得排队呢。罗琦，谢谢。你说我这心里面怎么这么不踏实呢？出门前不是反复看过黄历了吗？放心，一定顺利。笑一下。领证儿去。你说这么好的天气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那不挺好吗？省得我们排队了。也是啊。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这不是午休时间，也不是周六周日，该不会是法定节假日？干脆叫干妈，好不好呀？以后是你干妈啦。好，她一定说好。来，喂，星星。海飞，真要驾崩了。啊？怎么了？我真的要驾崩。雷声大雨点小，我以为出了什么大事儿呢。不就是没领成证吗？这次不成，下次呗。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，事不过三，我跟他都已经两次，你要是第三次再领不了，你说我跟浩君是不是没有缘分啊？哎呀，他心里有你不就好了？实在不行，挑个日子再去一趟呗。对啊，退一步说，就算你跟浩君真的没成，男人嘛，那满大街都是，你再找个更好的。我不。我就要浩俊，就要浩俊。你看，那我和浩宇不也是坎坎坷坷才走到了今天？所以我最近就在想啊，对的人才是爱情最好的归宿。说的没错。所以想领证，咱不用在乎日子不日子，想去就去。对呀，对。别说三次，哪怕姐们三十年之后再领证也行。郝军要是敢跑，我打断他的腿。我帮您一起打，我也打。喂，浩宇。啊，不用，我和洛奇在一起呢，他会送我回去的。啊，炖燕窝。啊，现在喝会不会有点太早了？好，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回来喝，拜拜。闺蜜，有件事儿，你一定还不知道。什么事儿啊？齐思乐怀孕了。你才知道？哦，你有天去医院，忘了告诉你吧。齐思乐。哎呦呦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呦呦呦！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怕是动了那个胎气了。哎呦，动胎气了，咱们躺去医院不？不用不用，我休息一会儿就好了。没事，哎呦，柔柔，没事。动胎气了是吧？那不行啊，咱们得去医院看呀。走啊，去医院啊！不用了，坐，我休息一会儿就好。柔柔就好。你这个胎气长胃上。我说你们两个怎么这么爱演戏呢？啊？怎么这么爱演戏呢？啊？干嘛？一会儿让真的难受了。齐思乐，你这个小骗子！思乐，来，哎呀，喝点燕窝，好不好喝啊？头发怎么还没吹干呢？我来给你吹干，有点感冒。
思乐。嗯。我刚刚看见爷爷回房间了。那你是想今晚睡车？好不好？爷爷不是说不让你在这里睡吗？哎。就睡一晚。在里边，我进来了啊！爷爷，爷爷，你小子一猜你就在这里。啊？哦，爷爷，我给思乐吹头发，他头发没干，一会儿感冒了。啊！不行，跟我出来。你自己把头发吹干，别感冒了。嗯。你怎么又跑死了房间去了？你我想睡自己的房间。跟你说没说，三个月之前不能同房睡。我没想干嘛，而且我们合法夫妻抱在一起睡觉，合情合理啊。合情合理，还想抱？有一就有二，有二就有三，到了第三个怎么办？爷爷，你房间床太硬了，我睡不好，我明天还要工作。年轻人，睡硬床对身体好。睡什么软床啊？跟我回去睡觉。思乐，早点休息啊。好的，爷爷。走。行了行了，画的很好了，不用再画了。让他给我。老板，我可是在休假，我可不管，我就要这个，直接进厂做产品。我这就是随便画着玩的，你干嘛这么着急啊？像这种设计，就是得让它见光。但我这画的可是豪香帕拉伊巴，新品牌就这么大的投入，会不会有点太冒险了？我缺那点钱，需要你帮我省啊。反正我要是不定稿签字，你就没法冒这个险。你真是翅膀硬了，你信不信我现在立？哎呦，啊！你干什么？我这胎气，我没事吧？嗯，没事没事，我喝口水就好了。季思乐，嗯，我真是怕了你了。给你买的营养品记得吃。知道了，走了。啊。老婆，点心烤好了，快来吃吧。怎么了？他肯定不会知道，而且我们现在没有睡在同一个房间，放心吧。好啊，啊，我想一下什么时间啊。我什么时候可以搬回去啊？再等等吧。谁呀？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。思乐，公司的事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哦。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啊？行了，你说吧，我已经避开他了。
可以啊。行，就按照原计划来。哇，这么刺激啊！就你鬼点子多，那到时候见吧，啊，拜拜。我先说 ，OK。哎，我觉得这事儿吧，八成没有那么严重。是啊，这还不严重？不是，我说我们俩大风大浪都过来了，他现在居然背着我偷偷摸摸的，这又能证明什么呢？对呀，你的男人你最了解了。对呀，他会出轨吗？对呀，不会。对呀，是啊。我怎么觉得你们两个看起来也鬼鬼祟祟的？嗯，没有啊，不鬼祟吗？你挺祟的，很奇怪。我告诉你，你这就是有心病，你看谁都那样。怎么就我有心病？明明就是。这结了婚的女人一定要学会成长，哪能都像你这样，什么事大惊小怪？对呀，我哪里大惊小怪？我现在很冷静，我不是在跟你们分析吗？突然觉得有点困了。要么今天到这儿，好吧，回去休息。嗯，你这一说确实有点困，累了，累了，累了，眼睛都睁不开。走就走。啊，晚安。浩宇，浩宇，第一次和你求婚的时候太草率，是我一直以来的遗憾，所以为了这一刻我准备了很久。我知道人生中会充满无数的骗术，但在我生命里唯一不变的就是想和你在一起。你愿意和我相守一生吗？我愿意。最近一直偷偷摸摸背着我打电话，是为了这个。我坦白，最近和浩宇偷偷摸摸那个，是我。你们都知道啊。好了，现在终于把遗憾弥补上。可我有遗憾啊。什么遗憾啊？不是。怎么也不提前跟我说一声，我这穿着睡衣我就下来了。啊，你怎么这样？你好歹让我梳个头发。你怎么这么讨厌？能不能重来一次啊？重来一次吗？
准备好。一二三。原来错过的才后悔，只是撞进了你的瞳孔。那些心潮的汹涌，原来光与光只在黑夜中相逢。 From this moment 想轻轻缠着我们，整个世界的美梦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夏和秋冬抵不过这一分钟的相拥。 From this moment 想拥抱所有可能，关于时间的歌颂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曾经你的迟到让我以为人生不过如此，回头看过去的每一步，原来都是为了遇见你。你成为我的软肋，让我懂得患得患失。你变成了我的铠甲，让我不再害怕依赖。思乐，我依然有那么多话想要对你说，我要从哪说起啊？余生很长，你慢慢说，我慢慢听。有太多的相逢，来去太匆匆，忘记了曾经有过的心动。这分钟的心动，只是撞进了你的瞳孔。原来记忆中那些心潮的汹涌，原来光与光只在黑夜中相逢。 From this moment 想轻轻缠着我们，整个世界的美梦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春夏和秋冬抵不过这一分钟的相拥。 From this moment 想拥抱所有可能，关于时间的歌颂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永远保留着，永远守护着我们的心动。 From this moment 朝着你的方向狂奔，穿过时间的迷宫还在我心中。有太多的相逢，来去太匆匆，忘记了曾经有过的心动。这分钟的心动。